今天虎哥呀要跟大家揭秘一个前一阵比较火的话题，那就是发生在中国贵州的龙教事件。也许有人会说，这件事有什么好说的呢？官方已经辟谣了呀，根本不是什么龙教鬼教啊，而是一只鸟叫而已，大家就洗洗睡吧。但你有没有跟虎哥一样，总感觉啊这个事件没那么简单？不说别的，就说这种鸟真是厉害啊，天生自带麦克风和超级音响，这么小的东西啊就能发出那么大的声音，能够引来数万人的围观。朝鲜应该好好的研究一下这种奇特的鸟啊，将它制成喇叭，向韩国喊话，效果应该会很好吧。这件事呢，在网络上已经闹得沸沸扬扬，真假难辨。虎哥希望通过这个视频啊，能将这个事件的前因后果、来龙去脉，尽自己最大的努力讲清讲透。虎哥觉得呀，要真正解开这个事件的谜团，就必须先找到这个事件的真正的原始声音，否则的话，单纯去猜想发出这个声音的源头，根本就没有什么意义嘛。因为你找出来的声源啊，可能根本就不是当时在现场的人所听到的声音。为了取得第一手资料，虎哥这几天也是花了不少的心思啊，通过各种渠道搜集了一些比较原始的视频，并联系到了当时的几个现场的群众，与他们确认了一些问题。基于这些搜集的资料，虎哥的基本感觉就是，这个事件绝对没有那么简单，不是找一只鸟作为替罪羊就能解决的。所以请大家耐心的看完这个视频，你就会知道这个事件背后的复杂性。在这之前，也别忘了点击视频下方的订阅按钮和开启小铃铛，来支持一下虎哥吧。好吧，咱们开始吧。首先，我们来梳理一下这个贵州龙教事件究竟是什么。话说，在2020年7月初，也就是这个视频制作的前几天啊，在中国的贵州省毕节市一个叫做坚强村的大山里，突然连续10几天传出了一种怪声。这个声音低沉洪亮，调子也拉得很长，当地人形容如同牛叫，感觉是从地底下发出来的。有人说这是龙叫的声音，有人说这是地狱之门打开的声音，反正是越说越神奇。这件怪事呢，连续几天不断的发酵，越传越广，而最终在网络上引爆这个事件的是一个视频，我给大家播放一下。不得了，不得了，不得了！说实话，虎哥第一次听到这个视频还是非常震惊的。这个声音不仅是大而洪亮在那么嘈杂的人群中都能听得这么清楚，而且声调低沉，像是从一个体型庞大的兽类发出的声音，让人不寒而栗这个视频发布之后呢，立马在网上爆红，在各大媒体都有报道，而且在海外也是传播甚广。后来因为此事闹的动静越来越大，在7月3日官方出了辟谣，分为3步。第一步说这个流传的视频是后期配音出来的，是将一个2018年就发表在网络上的一个老虎吼叫的视频拼合在一起，这就是那个老虎吼叫的视频。第二步就是官方认定最原始最标准的视频应该是这样的嗡嗡声，大家来听一听。第3步就是鸟类专家和一些博物志的科普人员出来论证说这个声音就是黄角三指唇的声音。放一个专家认定的视频给大家看看。基本上可以确定，就是有一种小鸟叫黄角三指唇，这种小鸟呢，在我们这里是夏候鸟，就是夏天到这里来繁殖。繁殖季节呢，它也就筑巢以后，它发出的那个声音是比较低沉的，就就类似于这种声音它实际上就是为了吸引它的异性
所以官方通过这一手法熟练的辟谣，就迅速给这个事件定了调。随后政府就可以名正言顺的开始抓人了，4人被调查，2人被拘留，还上了央视新闻，当着10亿观众的面认罪悔过，并且道了歉。当时我在云南，我是看到他们发那个视频有点火，然后我就保存下来，才配上了汽水与鬼。现在呢，我也认得错了。实际上也没得什么叫，也没得什么怪物，也没得什么恐怖的声音，这是我编上的来，真心给大家道个歉。我发了个视频，说是有鬼，其实没得什么，是我编出来的。我现在认得我错了。他们可能怎么也没想到自己会上央视新闻吧，这辈子也算没有白活了吧。好了，以上基本上就是整个事件的脉络。自官方辟谣之后呢，这个事件就基本上淡出了人们的视线。对于网上流传最广的这个视频的确有很大的后期剪辑痕迹。比如说，在这个地方，大家听一听。而且大家仔细听听，这个音基本上跟这个环境音是脱节的。而且有个很不合理的地方就是手机录制的音居然有这么大，那么真实现场的音可能真的要地动山摇了呀。而大家现场的反应呢，貌似都很淡定，没有一丝的惊恐，还在那里悠然的拍照，这个明显有点不合理嘛。所以虎哥觉得这个视频是有很大后期音效制作的嫌疑。而且我在网上也找到很多类似的一些非常劣质的上传视频，一看就知道是假的嘛。但是我们需要冷静地思考一个很关键的问题，那就是现场有没有一种与此相似的声音呢？而这种声音虽然没有那么夸张，但却不是那种鸟叫的呜呜声。虎哥搜集了大量当时场景的原声视频，并仔细查看了一些视频的细节，惊奇地发现有一类视频特别的怪异。在一些当事人提供的视频材料中可以听到普通的交流谈话之外，隐约有这么一种类似于号角一样的声音，非常的奇特，大家可以来听一听。如果这个视频还不明显，咱们可以听听这个。虎哥认为这些视频很有可能才是真正的原视频的声音，因为环境音非常的真实，画质和谈话也是非常的原生态，没有刻意剪辑修改的痕迹，而且这个音的音量比较真实，在当时那么多的嘈杂声中这种音比较散漫，跟环境融合的比较好，是比较正常的。反倒是那种巨大声响、音量比较集中的，倒是值得怀疑。而且虎哥在搜集那些现场者的视频时也发现好几个人在留言中都承认自己听到了那种号角一样的声音。在大量网友质疑之下，他们都咬定自己发的视频是真实的声音，有的是他们在山头等了好几天才录下的怪声。而且很诡异的是，当地官员在最开始的采访中也只是强调真实的声音没有那么大而已，但并没有否认那种音量更低的号角声的存在。遗憾的是这类原始的视频已经很少，我们无法得到更多更有力的证据。我相信当时肯定有很多人录到了比这些更加清晰、声音更加大的版本，因为这个怪声持续了10几天，而且有上万人的围观，又是手机社交媒体时代，录个视频然后上传应该不难，应该有很多版本才对吧？但在网上搜罗了半天大多只剩下官方鸟叫的版本。霍哥怀疑这里面有很多猫腻，可能是官方辟谣打压抓捕之下人人自危，有一种寒蝉效应，都将自己所拍的含有怪声的视频给删除了，怕惹上麻烦嘛，只留下一些符合官方规定的视频。再加上这种声音可能并不那么容易听到，特别是在7月1日之后很多现场的人都说这种怪声基本上已经很微弱，而且没有那么频繁了。而虎哥搜集到的这几个视频可能正是少数的几个漏网之鱼，因为这些视频中的怪声微弱，大家以为比较安全，就没有进行删除，而是保留起来想留作纪念。
总而言之，虎哥要在这里对贵州秀水当时发出的怪声进行一个简单的归纳总结，有如下几个要点：第一，在当时的现场的确发出了一种奇怪的声音，而且持续了10几天。这个声音应该很不寻常，是当地人很少听到的声音，绝不是常见的鸟类发出的，否则不会有那么多当地人去围观。第二，这个怪声的音量应该很大，因为即使在录制的视频中夹杂着那么多人的嘈杂声，还能传出如此洪亮的声音，想必在现场的人听到的时候肯定更加震撼吧。第三，这个怪声的音调非常低沉，穿透力非常之强，整个大山的人都能听到，甚至于人们觉得是从地底下发出来的。我们可以仔细品味一下，想象那种从地底下传出来的沉闷的回响那应该是一种非常震撼的听觉感受吧。第四，也是最为奇特的地方，这个怪声并不是单一的某种声音，而是可以变化的。有时候像牛的哞哞叫，有时候像老虎一样嘶吼，有时候呢又像一面鼓一样，甚至到了7月1号之后这种声音也可能发出了官方给出的那种呜呜声。但总体而言应该是一种如同号角一般的低吼声，听上去应该像是一只大型兽类的哀鸣声。第五，这种奇特的声音可能并不是一件孤立的事件，而是世界各地怪声现象中的一个新例子。近10几年来世界各地都能收集到不同的怪声，而这些怪声大都具备相似的形式，就是声音很低沉，声调很悠长，大多发生在野外。可以看看以下几个例子，这是发生在美国科罗拉多山谷中的一个视频。据说这个声音发出之后的没多久此地就发生了地震。而这是发生在台湾的一个海边，一个网友录到的视频。而这个呢是最有名的，是在乌克兰的基辅录到的一个声音。除了这几个怪声视频之外呢，世界各地都有上百例类似的声音被录到。虽然有些视频并不一定真实，但仍有很多视频具有很高的真实度。虎哥也将专门做一期关于这种怪声的视频，跟大家来详细解说。这里只是要说明贵州龙教事件中的声音，在政治化与娱乐化的扭曲之下，掩盖了一种可能真实存在的怪声。而且这种声音不仅仅发生在中国的贵州，而且在世界各个地方
都有记录。当然，这并不是说虎哥的这个解读就一定还原了整个事件的真相，这只是虎哥的一个猜测，因为我也不能保证我搜集的这些素材就100%一定是原视频。因为在这个 PS 和视频剪辑盛行的年代面对一个视频，虎哥不是不相信，是真的不敢信但虎哥觉得，越是在这样的社会，我们越需要独立的思考，去努力辨别真伪，不要做一个轻易被人洗脑的人。虎哥这个视频也只是想抛砖引玉，给大家讨论这个事件提供另一种思路而已。我们需要的不是抱手成见，而是交流与包容。有什么话可以有理有据，好好的说，一起来不断的澄清一个事实，共同解开一个谜团。也许这个龙教事件会跟其他神秘历史事件一样，永远无法得到一个真正的答案。虽然有数万人围观，虽然就在前几天才发生的新事，当然这个事件还没有完。如果这个怪声是那种如同低沉号角的声音那么这个声音究竟从何而来？我们能否给出一个合理的解释呢？虎哥将在下期和大家一起来探讨，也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给虎哥一个支持虎哥说奇闻，与众不同，咱们下期再见吧。